我给自己的一个目标是，那我应该要一个月在10万块左右，我比较可以安心的去做一个退休的生活。其实我在投资上面到目前为止可以分成四个阶段。第一个呢，就是短线进出，那我发现是说，其实这样子的投资方式并没有办法累积你的财富。我想要改变自己的一个投资方法，最直接联想到的就是，那我应该要来跟股神巴菲特学习投资的。真的才知道财富自然到，我是谢明智。您听说过 FIRE 运动吗？ FIRE 运动在美国行之有年，全名是财务自由提早退休。也就是透过积极的存款和投资，迅速的累积出一笔资产，以达到提早退休或脱离全职工作。今天我们就采访到《我的 FIRE 人生》用 ETF 月领10万一书的作者阿福老师，请他来跟我们分享，到底要怎么做才能够提早财富自由，轻松达成 FIRE 人生，还有怎么聪明选择投资标的，以及如何规划安稳的退休生活。因为我是在48岁的时候离开职场的。其实我在离开职场之前，我就已经开始做一些准备的工作了。在40岁上下的时候，其实我就已经开始有这样子的一个念头。再来是说，我应该要准备多少钱，那我才可以达到退休的一个目标。这个金额呢，每个人都不一样，因为每个人要求的一个生活水准是不一样的。我是透过记账的方式，我花了一年的时间，透过一个 Excel 的试算表，纵轴呢，我就是月份1月、2月、3月、4月的，一直到12个月。那横轴呢，我就是列出每个月固定的开销。举例来讲我们会有水电费、手机电信费用。那为什么我们要了解一年每个月的部分呢？因为我们每个月可能要缴税不一样。譬如说在5月的时候，我们要缴综合所得税，那每个月都有不同的一些税，所以你必须要了解你每个月呢，你会产生什么样子的一些固定的支出。那我自己是给经过这样子的一个记账方式之后呢，我给自己的一个目标是，那我应该要一个月在10万块左右，我比较可以安心的去做一个退休的一个生活。阿福老师建议大家在做退休规划前，都要先清楚自己的基本开销，而储蓄之外，要怎么聪明稳健的选择投资标的？这一趴的访问，大家可要做好笔记，仔细听好了。其实我在投资上面到目前为止可以分成四个阶段。第一个呢，就是短线进出。我刚开始投入股市的时候，是看着每天的新闻媒体报章杂志，看到这个消息，认为哪一档股票就会上涨我就进去买了。这个消息不好就卖了。那我发现是说，其实这样子的投资方式并没有办法累积你的财富。我想要改变自己的一个投资方法，最直接联想到的就是，那我应该要来跟股神巴菲特学习投资的。我就改变我的投资方法，改成价值投资。那当时是以选择股票个股为主的，选择的个股也不敢去选这种景气波动太大，或者是选择科技股，所以我选择标的都是比较稳健的比如说食品股啦、环保股啦这样子的一个股票那当时在改变自己的一个方法之后呢，慢慢自己的一个投资呢，财富资产有开始做一个累积的动作了。那这是我所谓的第二阶段。第三阶段呢，是因为我自己有在跑马拉松，跑马拉松的有一个所谓的配速员。我们在投资上面呢，当时呢，慢慢的我们在市场上面呢，也所谓的 ETF。的一个产品引入了，比如说像台湾五十呢，它就是会跟整个台股大盘指数贴近，于是我就把我的投资组合加入的这指数 ETF 这样子的一个百分比。我在第三阶段来讲的话呢，其实我的投资组合就包含了价值投资个股以及指数 ETF 这样子一个方式在同时进行。
如果我的个股呢绩效表现呢它的成长性能够打败这些 ETF 的，那我就会继续留着。那如果说它是输给 ETF 的，那我就应该要剔除了。透过这样子的一个汰弱留强来做一个投资，但是在比例上面来讲的话呢，会是以价值投资个股的比例要比较多。那接下来就谈到说第四阶段，就是我退休之后这四年来呢，我的方式呢还是维持这两种方式，但是我的比例上面有不一样的。比例上面来讲的话呢，我的 ETF 的比重呢是超过个股的。ETF 它的投资是相对简单的，那当然就是说你的绩效呢它就是跟着市场同步，也没有办法像个股一样就是可能涨个一倍两倍可能没办法，但是它就是跟大盘同步，那这个会比较符合我在退休之后的一个投资目标因为我是希望在退休之后呢，我的投资相对这个稳健，然后我的投资时间呢能够把它空出来，那我可以把我的时间呢空出来去做我退休之后想做的事情。学会投资方法后，我们在这里再为大家补充一些小知识。近年欧美已经发展出多种改良版的 FIRE， 让一般上班族也能够提早拥抱退休的梦想。第一种是 Regular FIRE， 也就是传统的 FIRE 模式，根据 4% 法则来拟定退休计划，只要存到每年生活费的25倍就能够退休。但短期内要存到这样一笔退休金对一般人来说比较困难，因此早期的 FIRE 族大多是高收入者。第二种叫 Lean FIRE， 是一种极致节省的生活模式，积极将生活支出大幅降低30%到50%，适合无欲无求、几乎不享乐、想尽快达成退休目标的人。第三种是 Fed FIRE， 这一类 FIRE 模式通常都是高收入族群或者是创业家，他们追求较高的生活品质，不需要考虑到金钱，想花就花。成功的关键就在增加主动收入，加快财富累积的速度。第四种叫 Barista FIRE， 这一类 FIRE 族在还未争取到足够的退休金时，就提早进入退休，离开朝九晚五的工作。他们会转去星巴克或咖啡厅来兼职，让自己可以继续保有医疗保险和社会福利，但是拥有更多属于自己的时间。第五种叫 Cost FIRE， 指的是靠投资将储蓄累积到某个额度之后，就不再积极的存退休金，而是靠着复利让退休金慢慢的滑行到退休金的目标。这类 FIRE 族不追求提早退休，只要完成 Cost FIRE 的水平，就能够从高压高工时的工作换成低工时压力较轻的工作。尽管收入呢会变得比较低，但是拥有更多的能量去寻找人生的热情。他们通常乐于工作，又不担心退休金够不够。选定好 FIRE 模式，到真正达成 FIRE 人生后，还有两点阿福老师提醒大家要注意，才能够过上安稳的退休人生。我认为投资呢，它必须要因应着人生阶段的不同来去做投资。譬如说我们讲你还是属于一个单身，还没有成家立业，然后刚出入社会打拼的，你的投资资产配置应该着重在具有成长性的个股或者是台湾五十。但是如果说你的属于三明治时代，你有爸爸妈妈长辈要养，然后你也有小朋友小孩子也出生了，那这时候呢其实你的资产配置呢要相对的去做一把一些我们讲比较稳健的定存股也必须要纳入。这时候我就会建议是说，你应该纳入这些高股息 ETF、 债券 ETF， 至于说成长股这些部分来讲的话还是可以保留，但是比例呢就应该要缩小。对于想要提早退休的朋友来讲的话，有两个建议第一个就是说，我们应该要有一个紧急预备金的概念，因为我们可能会有一些突发的一些一大笔临时的的一个支出，譬如说你可能就是房屋修缮或者是说你有突然的一个生病要就医，那你需要一笔钱我们讲可能我必须要保留一年的日常生活所需的
金额啊，那这个是一个独立的账户，那不能够啊去动用的啊。第二个来讲的话呢，啊，我认为哈，就是保险很重要，有几个是一定要必要的保险，一个是寿险、意外险、医疗险。这三个呢是不管你哪一个阶段，可能根据不同人生阶段会有不同的一个比例，你必须要定期的去做一个规划跟检视。真正的 FIRE 运动是过上自己想过的生活，退而不休。阿福老师的 FIRE 人生就过得无比精彩。其实提早退休之后呢，很多人会有一个迷思哈，就是提到说我提早退休之后就可以不用工作了，但是其实呢，我们应该换个角度来讲，是你可以有这个时间去做你自己想要做的事情。其实我在退休的时候呢，我就去考了英语的导游跟英语领队，因为我希望我在退休啊，一直到我给自己的一个目标是50到60岁之间呢，我希望能够完成环游世界啊的一个目标。第二个来讲的话呢，我希望能够回馈社会，所以像我自己在实际上在做的是，我现在也是蒙嘎哈蒙甲龙山寺的文史导览志工。看完了这一集内容，您觉得自己适合哪种 FIRE 人生呢？如果您也有提早达成财富自由的投资心法，也欢迎您在底下留言和我们分享。如果您喜欢我们的内容，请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忠实才知道，财富自然到。感谢您的收看，再会。